可以讲的比较有逻辑，那没看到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会尽量把它讲清楚一点这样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彰化离春园呢是地理位置上呢，其实离火车站很近。我们现在还是台湾现存的有在活动的最老的曲馆。那我们离火车站非常近，只要走10分钟，所以呢也非常欢迎各位来到彰化，一定要来我们曲馆走走。就像刚刚我们在吃饭的时候，董事长也有说，我们来到东港呢，一定要来东龙宫走走，是一样的意思。我们欢迎各位有到彰化来，一定要来我们离春园曲馆走走。那离春园的开始呢，有一句话叫做“有彰化城，就有离春园”，也就是说呢，在彰化建成的时候，彰化城有彰化城的时阵，就有咱离春园。那从这个地理位置上呢，我们离春园呢是属于南门离春园。也就是说呢，彰化城有4个门，分成东门极乐轩，南门就是我们离春园，西门是月华阁，北门是义如斋。那这4个馆阁里面呢，真的就只剩下我们离春园目前还有活动，所以是不是在场所看到的各位，在舞台上的各位呢，其实是真的是人间国宝。那我们的历史价值呢，下一张是。刚刚有介绍，刚刚老师非常专业的介绍，我们是在1811年所创立。这个1811年呢，其实是有一块匾额叫做“月增少五”。那这块匾额呢，其实是我们彰化的南窑宫的大妈会，她赠送给我们离春园。它的时间呢，就是属在，就是说我们离春园庆祝离春园在1811年创立，所以呢，到今天呢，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。很少有一个城市可以有200年的乐团，那我们台湾彰化就是有我们200年历史的离春园，这真的是非常的可贵。那我们现在的现址呢，其实是一栋历史建筑，它在2006年呢有登录为彰化县定的历史建筑。那正厅呢就是供奉上次前年有来我们东龙宫的西秦王爷。那右厢房呢是供奉我们的先贤土，那还有后面呢，我们现在把它整理起来，变成一个展示厅。大家有空真的要来我们离春园走走，看看我们现在为曲馆文化附赠了多少。那左厢房呢，现在是做我们的储藏室。好，关于我们的神事信仰呢，主要主事就是西秦老王爷。那我们还有一个信仰是大妈会的信仰，也就是在彰化南窑宫的这个妈祖信仰圈里面。那早上其实也有介绍到，我们是彰化大妈的余前曲馆，也就是说呢，像我们今年呢3月的时候，我们有到笨港进香，在大妈大妈的前面卖力的演出就是我们的曲馆。那我们这个笨港进香的活动呢，其实跟我们的离春园一样是非常有历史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离春园呢也有一个名字叫做大妈馆。那还有一句谚语叫做“有力无力，拢来就来大妈馆评理”，也就是说呢，以前呢，离春园是一个非常具有指标性的一个馆阁。你如果在音乐处理上、北管处理上有问题，就是它跟我好像不太一样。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到大妈馆找大妈馆的人来为我们说话，看谁说的对。这就是有力无力，拢来就来大妈馆评理。好，那我们大妈馆呢，之所以会这么的有地位呢，其实是一代一代的人，他们努力的在曲馆里面把这个北管艺术、北管戏曲所传承下来的。那我们在2009年呢，受文化部指定为国家级的重要传统艺术北管音乐保存团体。那这个团体呢指定之后呢，我们从2009年开始到今年已经连续8年了，我们持续的在做这个传习计划，也就是每年呢，我们都有新的戏曲、新的曲目、新的剧出来做这个传习的活动。那这个传习的成果呢，其实今天呢就是非常好展现的时候，因为今天的活动呢，就是由我们传习2位
结业的医生来为我们主导这整个活动，也就是让结业医生呢来复习我们这8年当中所传习的曲目，然后呢我们再来做这个推广，然后跟地方上其他地方的曲馆交流，所以今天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成果展现。下一张，有关于我们的历史价值呢，还有文化价值的部分。文化价值呢，就是我们的黎春园其实有很多的抄本，那这个抄本呢，其实有200多本，都是以前在学习北管的时候所留下来的重要的文件。那还有录音，录音呢，我们现在也有开始在整理一些历史录音来做出版，让大家可以听到以前10几年前，甚至是50年前的声音长什么样子。那还有乐器文物这些东西呢，我们其实都一直努力的在整理出来，然后让它有一个更好的保存方式。那最重要的文化价值呢，其实就是人。我想再邀请各位的手，掌声一下，让我们台上的这些人其实就是无形文化里面最重要的传承者。最后，我想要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黎春园最近在做的事情。首先呢，我们有开始结合一些社区的力量，然后找回地方的这些人事力量，来为我们这个曲馆做附赠。所以我们有开创了像东龙宫大汉乐团这边有开创很多的乐团，有广东音乐，有国乐。我们也开始在开创国乐来找一些人，然后一样也让他们要学北管，这是我们很有共通处的地方。下一张，那我们也是持续在招收新血，就是我们有固定的暑期还有寒期的工作坊。那